哎呀，这个五一过了，肩膀疼还要在家洗衣服。哎，轻点轻点，哎，还是我姨好。弟弟帮爸爸洗衣服啊！哎呀，弟弟真棒，弟弟啊！好，洗完了拿出来。弟弟，咬住你最左边的酸奶，送到你右边的屋子里去。去。好，过来，咬住你最右边的酸奶，送给大菲菲。好，咬住中间的酸奶，去左边的屋子里关门。去左边的屋子里关门。